我是天蝎座。天蝎座最大的一个秉性就是，复仇，念念不忘的那种，比较谨慎跟偏阴冷一方面的东西。我当时的一个女友出轨了，后来就说我通过一些细节发现了这些事情之后，我就不停地去跟她追问这些事情，因为对这件事情有一种痴迷，要知道所有的细节，从哪里开始的，什么样的房间，那天具体发生了什么，穿着什么样的衣服。做这件作品是因为对这个事情所有的细节一直在脑海里沉迷式的回放。然后这一件作品呢，又是基于一个真实事件产生的一种臆想，这个空间又真实存在过，我会把它所谓的更激烈的一面把它拿出来。刚刚在我们在布置这个场景的这张床的时候，您的心情是怎么样的？您又进入到了那个时空里吗？肯定会进入的。这个东西因为它就是没法磨灭的，更多的时候是我在布展的时候会去演练女的是干嘛去了，男的去干嘛去了，他们是如何进行一步一步的到达那个就是所谓的出轨的那种真实环境里面去的。布置的时候就是一张使用的特别多特别频繁的一个床单，包括女性穿过的内衣内裤、 T 恤、短裤，比如说男的洗完澡之后就直接坐在他身边，然后开始如何去脱掉他的上衣，脱掉他的胸罩、裤子什么，然后包括他们在那个场景里面会抽多少烟，喝几瓶啤酒，在布置第一次那个现场的时候，在墙上写了很多比较刺激性的语言，就是完全是通过我去质问那个前女友说了哪些话，具体怎么进行的。差不多是3年之后吧，我又把这个男主角给塑造出来了。男主角可能不知道我，通过前女友跟我描述谁是谁是哪的哪的哪的，然后通过这些细节的时候，我突然发现一件有趣的事情，就是可能我们在同一个场景待过，可能我当时没注意这个人，他就像一个路人一样，可能我的余光有可能瞟到过这个人。我觉得把这个人像一个生活里面的这种陌生人，然后又跟自己的这种事件有各种千丝万缕甚至是特别重要的这种关系，把它抓取出来，然后按照布置场景一样的方式把这个人再重新塑造出来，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那前女友出轨这件事情，您用了多长时间让她翻篇走出这个阴霾？我可能故意不让她翻篇吧，因为我很喜欢回味这件事情，这就叫意淫吧，但是它会更确切、更清晰，因为那个人是跟你很熟悉的人。我的创作是一种基于真实事件的一个展开，但它一定是平常的，大家都能碰到。我仅仅就是把这些荒诞的点抓出来。